顺着再返回到了西班牙，然后就出现疑似是有症状出现，后来他们才分批回到了台湾，甚至还有消息传出说他们佯装说互不认识，似乎就怕被追溯到这些详细的接触史以及旅游史。可是对于留学生的群聚事件，指挥中心他们也说不应该要责备，母国不可能抛弃国人，重点是要配合检疫筛检，大家共体时间。西班牙人文历史丰富，是不少学生留学首选。武汉肺炎疫情扩散全球，这回从西班牙返台学生